而中彰快速道路上面两台车互逼超车，在那边追逐啊。那么其中还有一台修理车的驾驶掏出了空气枪来射击，警方围捕了40分钟才拦下了两台车。中彰快速道路上，一台白色轿车往右超车，突然一个紧急刹车，就是这个动作让后方的修理车驾驶心生不满，一路紧跟。修理车在后头狂追，就是不放过前方的轿车，两车互尬逼车，上演追逐戏码。没想到修理车驾驶超了车，竟然再掏出空气枪射击轿车，远警接获通报，展开围捕。轿车驾驶打电话报警，下车求救，远警赶到现场开枪，驾驶只能乖乖下车。远警进行搜身，在座椅下搜出9颗钢珠弹。那发现是那个空气枪所造成的一个弹痕，那嫌疑人他也说他的把那个作案的枪支在我们在围捕的过程把它丢在那个我们辖区望高寮那个草丛里面。修理车驾驶事后坦承，因为不满被超车才会开枪泄恨，双方以破百时速从市区追逐到大肚山区，警方追捕40分钟终于拦下车子。因为发现前方有那个车速照相，所以他紧急刹车，那造成后面这一部被害人的白车差一点撞上他的那个车尾，那所以被害人这边他认为是嫌疑人他故意这样子逼车，所以他也绕到他前面。双方互不相识，却只因为超车纠纷，超车逼车还开枪射击，也吓坏其他车辆驾驶。中央新闻中部综合报道。